然后这边两个人撞在了一起，还行啊，掩护之后呢抢过阿联，翻身的跳投打进，好球好球，阿联这个球打得漂亮，嗯，周五的晚上呢看球的人应该会相对多一些，嗯，这边徐克森和易建联准备跳球，嗯，从比赛开始了，率先拿到球权的是广东队啊，希克森往那一次机会，这球阿联抢到进攻篮板，罗伟这应该是第一次的进攻，阿联、嗯、造成了巴赫拉米的犯规，也把郭一飞拿回来了啊，上郭一飞在进攻上有手，对，打辽宁那场比赛，郭一飞一场比赛放进了六个三分球啊，全场比赛找不到进攻的感觉啊，打山东的一场比赛吧，嗯，这球吹了违体，阿联这一次在防守端的判断做得很不错，啊、的确，在、这个、一个故意的犯规，对、啊、这一次的犯规是被会被吹违体的，出了很大的调整啊。嗯，包括像胡明轩这样的球，杨丽在防守上的意识还是一个挺好的老兵啊。好球，阿联，好球。嗯，好在呢，广东这一节整体来说防的还行啊。这球给到进去了，还行啊。莫里斯这个球上来之后呢，还是至少在进攻创造力上有变化了。广东队呢，之所以需要去换掉这个小孩，很大一个原因就是在进攻端呢，他们需要一个能够，但是这个球员呢，他的特点是第一啊，他的强杀伤能力不差，但虽然说他被裁掉，但防守态度还是、嗯、对，新疆篮球这两年涌现的这个高质量球员实在是太多了，是吧，在 CBA 包括丁彦雨航包括胡金秋这样的球员，能耐这球也不太好打了，再转移给到高位，尼克尔森的三分球漂亮，来自阿联的侧影，莫里斯打冯鑫，再把球挥给阿联，阿联这边面框自己拖上篮打进，好球，一直是对希克森这几乎是无球包夹的一个状态啊。好球，阿联的抢断，看这边赵睿的突破上篮漂亮，挡拆之后的多一次传球，终于是找到了三分球的空位啊、嗯、对同曦来说这样三分机会难能可贵啊，是的，阿联这边篮下再打，好球，中国下的更深一些，低位，好球，这球是倚着郭一飞去打，嗯，周一翔在这个瞬间还是让人看到他是有出球能力的球员啊，然后这边是错进错出，交流了一下啊，说自己知道这个犯规数的问题，同曦队呢就是我们之前介绍的，他们呢还是有争夺到附加，然后这边两个人撞在了一起，还行啊，掩护之后呢抢过阿联，翻身的跳投打进，好球好球，阿联这个球打得漂亮，嗯，就像江苏队的拉杜利察，嗯，表现就很不错，还有包括上的波罗西斯啊，阿联，阿联这边强攻迈尔丹啊，刚刚上来迈尔丹这边就被阿联打一个二加一，上上呀展现出了完全无惧迈尔丹的这个能力啊，啊迈尔丹的身板也够厚，嗯，保持的身体状态，对，今天又是接近20+10了，是。二十分还是在胡明轩这边，高位的掩护，胡明轩只有这球给阿联了，易建联，好球，转移的不错，漂亮，吸引两个人的防守注意力啊！刚才郭一飞和迈尔丹两个人呢试图去阿联，好球，好球，脚步上有摆脱，哎，这个球阿联没上进，胡明轩的前场篮板再给了阿联，篮下强起，好球啊！这边呢可能稍微差一点。阿联又进来了，接球之后马上是完成了一次转身，嗯，然后希克森来补防的已经，再搭配上两名小后卫，阿联，绿框这边强突上篮二加一，倒是死球了，但是呢，球队还为此付出了挺沉重的代价，莫里斯小拉杆，哎，但是呢，篮板球还被阿联拿到了，好球，阿联。这波广东的三连主的过程当中呢，他们仅仅是战胜了深圳，他们最终面对广州和广东这两支球队呢，都没有能够拿下胜利。